我是康可妮，谢谢老师，你教我了两年了，谢谢你给我奖品卡，谢谢你教我中文。我是康可威，谢谢老师教我中文，谢谢老师给我第二名，教师节快乐。谢谢老师教我们中文。我现在的妈妈的辛苦不让你看见，我的老师在担心。We really love coming to Chinese school, and the girls like their teachers very much, and they're doing great. Thank you so much. It's a wonderful place, greatest teacher.文老师是卢大伟的父亲，谢谢你那个教导卢大伟真的，那如果卢大伟有任何请尽量努力的用力的好好的教，那祝教师节快乐。 Happy Teachers Day。会生气啊，就是跟我说一下下次交大任务，然后下次我一定会记得每天都要带作业来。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你好，谢谢老师。祝老师节快乐。我想老师。爱春节教导，阿弥哈，阿爸爸今日听到大姐。谢谢老师，这一两个月的辛劳，大家都很辛苦的为我们的子女在学校一起帮忙，让小孩子都能够在教室里面学到很好的中文，所以祝老师教师节快乐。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you do. We're so happy to have you teaching our children. Thank you for all your hard work. Teacher, 你们教
教师节快乐，谢谢。高兴，谢谢你。你教我的国语的方法是很好。我的国语这两年的时候进步很多。我在五年级班上，李秉辰，我在潘老师班上。潘老师教我中文，谢谢。我们哎，你祝你们那个教师节快乐啊！很开心呢、今年我们可以一起共事，然后呢，大家辛苦了，每个星期天都来这里，希望呢，我们为你们准备的那个庆祝活动，你们会喜欢，就这样。好，教师节快乐！教师节快乐！你们喜不喜欢中文学校？喜欢，喜欢。你们对你的老师有什么特别的感情吗？他教得很好。哦，非常好。你觉得呢？我也觉得他们教得很好。好，非常好。谢谢老师，你教我中文，现在我可以讲中文给我爸爸妈妈跟我的弟弟。谢谢各位老师，这个周末牺牲你们宝贵的时间来这边教导我们的学生，祝你们教师节快乐。Happy Teacher's Day! Happy Teacher's Day!在教师节的前夕，祝各位老师教师节快乐，谢谢。老师您好，我是易德的爸爸，借着这个教师节的话呢，向您说一声谢谢，感谢您的耐心以及爱心对易德的中文指导。
谢谢老师。画不出天边那一条彩虹，什么时候才能像高年级的同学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谢谢老师，老师我爱你。哦，大家好，我的老师是全系下最好的老师。岳老师你好，我是逸轩的爸爸。今教师节快要到了，所以的话呢，给您录一段这个感谢言。其实的话呢，我是要带逸轩，convey 这个 message， 就是说的话呢，他可能不是您教学生涯中最好的学生，但是我相信您却是他，中文求学生涯中最好的老师。谢谢。教师节快乐 ，Hey teacher。听老师的话，听老师的话，好好学中文。永远